说起唐嫣罗晋这对情侣，一个人娱乐圈的当红小生，一个是娱乐圈的当红花旦，两人的实力可圈可点。在两人公布恋情之后，人气也是一度高涨，网友也纷纷献上祝福。可是因为两人互动和同框场面太少，所以慢慢两人的感情问题开始被众人怀疑，有不少传言称两人恋爱观念不合，唐嫣以事业心为重，而罗晋则向以组建家庭为先。更有不少网友猜测两人已经分手。面对接连不断的分手传闻，罗晋在采访中毫不避讳公开谈恋情，大方分享恋爱细节。与唐嫣合体拍摄的归去来后，罗晋公开辟谣分手传闻，在采访中大谈情侣生活，还提到了即将到来的七夕约会安排，确认两人确实是在热恋。罗晋在采访中提到自己很敏感很脆弱，可以被任何东西打动，不喜欢大起大落，相信感情细水长流，相信感情里最重要的只是彼此最原始的初心。唐嫣跟他一样，认为个人生活属于私人的一部分，没必要把我所有的生活告诉大家，那样的话可能就失去了原本的初衷。而唐嫣也开始放慢脚步，给内心空间好好梳理自己。他在采访中也提到了初心，认为不能因为忙碌生活错过沿途风景，错失初心和目的地。快到七夕，记者问两人会在当天有什么安排，罗晋回复说自己不太会准备节日惊喜，逛街看到中意的礼物买了送给唐嫣就好，不必在乎什么特别的日子。看得出来两人确实是崇尚细水长流的爱情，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心里随时随地都会想着对方，也真是令人羡慕了。